爸，把坐前面比较舒服。不用了，这里不但舒服，还很幸福。我记得小时候坐在最后一排，有个漂亮女生坐我旁边。为了跟她一起上学，我每天都在公车最后一排帮她占位置。看电影，我喜欢坐最后一排，享受不被打扰的幸福。那现在那个漂亮的女生在哪里？现在啊，她还是坐我旁边。你会像你爸那样吗？幸福是会遗传的。搭载幸福的新房车 ，New Suffering。